姐，还有什么别的吩咐吗 <coughs>？快去给我找退烧药。病了。 九度，公主都被你害病了。这个保姆现在才回来。你不会是洗澡感冒的吧？你戏弄我，我才想小小的回击一下。谁知道你整天又是跑步又是健身，身子骨这么娇弱，那怪我喽。我的错，我的错。 你生病，你最大。我现在去给你找药去。我要喝汤，你今天早上熬的那种，病号汤。嗯，行，我去给你做。 来喽，小心烫！不用我为您赎罪吧？好喝吗？马马虎虎。不能吧？我加了那么多料呢。哎，你喜欢就多喝点，锅里还有多着呢。另外就是，这个是我加班熬的。 二百块钱一碗，你抢钱啊？说好的赎罪呢？我我今天调休啊，而且之前的约定我都写上了，加班或者是附加服务是要另行收费的。我今天又是熬夜又是护理病号，不贵了。血血，你流鼻血了！快，赶紧塞上。 你到底给我喝了什么、啊？冰镇，我去给你找冰块，你等会儿快去啊！来了来了，冰块来了。我我看你身子骨娇弱，就想给你滋补一下，就在汤里加了虫草、天麻，反正十几种料的，二百块钱这么贵。娇弱，滋补，你给我喝的是毒药吧？嗯 你千万你别生气啊！你现在可上着火呢。哎，你这这样包不对，来，你把头仰起来，这样仰起来。哎，这样好些了吧？你好像退烧了哎。你别一阵你也能退。 兄，啊、你今天不跑步了？我生病了，没有自女倾向。又喝汤？这是老鸭汤，清热去火，而且。 免费，尝尝，好喝吗？